天气变暖了，把冰柜整理出来。元气森林的冰柜很让人头疼，业务员又换了，灯也坏了，今天报修了，等维修。这个是可口可乐投放的免费冰柜，按要求摆4层他们的产品，农夫山泉要求是3层。买水饮料的季节来了，抓紧收拾出来。完成。价钱打出来。现在的无糖茶很火呀，三得利昨天刚上架就卖了几瓶。